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 Sandy， 今天在扭捻的蛋蛋饶河店终于要扭蛋了。其实我发现我们好像很少在这边扭蛋，都是在这边喝完或抽一款上。对，我已经看到我想要的。真的，那我们直接开始好了。好，我要讲这个这个之前我们有看过。不是，我想要它超帅的，帅到炸掉临界点。哎，它是马头观音派的、哦。你知道我对猫完全是无感的人。可是他不太帥，我们是钢铁狗派，你要自己转吗？我自己转。好，第一人称视角，让你们体验一下扭蛋的感觉。好，我来帮忙对焦。好。哎、欸，已经看到了，已经看到了。对，来了。Oh my！ 不要激动。一抽入魂了，没有在跟你开玩笑的。Oh my god！ 帅到炸掉哎、欸，哇，没手。他超派，哦呦，细节都有呢。哎、欸，他很帅，而且他摸起来不是那种塑胶的哦，他是实心的那一种，可是又是塑胶的。我不知道怎么讲，你这个形容很抽象。对，欸、很屌哎、欸，100块而已哎、欸。好，下一个，下一个。这个是海洋堂的，它是小熊猫日常，就看到小熊猫在成长的过程，它在干嘛这样子。不行，我要先讲，我真的太想要了。你太想要，我想要这个。只说这个超级刚出生的。对啊，它是超可爱的哎、欸。然后这个看他们还有喝奶奶的。所以它哎、欸，其他总共只有四种，你应该是要超级刚出生，然后又要转到这个喝奶奶才有办法两个。没关系，我只要这两组就好了。你要转两组吗？你要帮我转到这两组其中一个。好。嗯欸、我想要喝奶奶，那个好可爱哦、喔，因为是海洋堂的，150块。海洋堂就不用想了，就是它就是200块，它有说200块。对，海洋堂就是品质保证啊。它可以各种组装跟互动。谁啊？又是我们要的、oh、小 baby。抽入魂，打开。好可爱哦、喔，它从小到大。小白猪哎、欸，它是熊猫。你看它的手应该是可以动的吧？因为它有做接缝啊。对，手可以动，他的手可以动，哎呦，头不行，海洋堂可以啊，哎、欸，我们今天都去抽入魂呢，哎、欸，真的很赞哎，很赞，下一个，妹妹，我在这，你要卡拉枪，你自己转啊，好啊，卡拉枪，来，他跟我们上次转的那一个收音机、留声机那个是同一个牌子的，我会念啊 ，PS。他这件玩具都做得很好、啊。你没有说你要哪个颜色卡卡枪？已经是红色的啊，这还需要选吗？哦，哎，它是可以动的哦，他说它可以动哦。对啊，然后它有重量感哎、嗯，我转那个非常非主流的颜色 ，pink 啊。可是我要煮给大家看，哎，它是铁的哎。对，他说它是超真实，方向感可以动，轮胎可以动。哇、哦，它很滑哎，它很鼓溜哎。真啊，老雷呢？啊，老雷啊，还是你要？先下一个，好，下一个。我知道为什么它掉了，因为它那边有个螺丝，你回去把它锁起来，钻紧，固定它就不会掉了。然后就转的时候，应该踏板应该会动。会。对，有没有？然后后面还有避震。哎呦，这个很真实哎。对，避震不能压。真可爱，铁的三轮车。下一个。咒术回战呐、啊，他的东西很少，看到就要转。我没看哎、欸，我有看就好啊。听说后面很精彩，就是他其实做的很不错啊。这个当然要转五条老师啊，大嘛对不对？就五条老师啊，我这样我手就要这样转，然后手要这样，然后这样转。那你可能转完就先去看一下五颗，150块，其实蛮贵的。这个真的蛮贵的，可是因为这种刚出的产品就是很稀罕、很稀有，它其实价格都会很高。所以你稀罕的。我稀罕啊！你看那么小，150块这么小，我稀罕啊！谁啊？啊，主角悠人。哎、欸，其实做的是精致的，完全没歪，然后也没有涂装不好，还可以啦。这个是有授权的啦，不然要对万代啊，万代。啊，转一个就好，150块真的偏贵。对啊。下一个。这个很经典的，它这个是所有网络上那一些怪异，就是猫不是有时候会。相机拍到它一瞬间很奇怪、很扭曲的姿势嘛，然后这些很有名的口罩猫，然后一些就是那种看两只脚走路的猫，然后很长的猫，全部都那种很经典网络上的梗图都在这里哦。这个一定要转这一个口罩猫，口罩猫，然后其他两只脚走路的猫也可以，嗯，这个100块，哎，这个是全部都是梗图哎，这就是梗图扭蛋，对啊。是那个肌肉猫吗？
是那个大长长的那个很长的猫，还是给大家看一下？它也太长了吧，我妈呀！跟梗图一模一样。不能动。对，可以啦。可以，可是它100块呢，可恶啊！算了，有点贵，有一点点贵，可是算了，面具猫你们自己来转好了。因为其实我是想有点想看面具猫的实体，不过看它这个感觉完全没怎么歪，很精致，跟图片差不多，那应该就差不多了。可恶啊！下一个。我想要这个打鼓的，你可以看一下。特价商品呢？对啊，80块而已。它是旧的呢。对啊，然后它是有5个颜色，可是说实在，有什么颜色都可以，不要金色。我觉得它是棍子藏在鼓里面，然后真的可以拿出来打，真的会有声音。对啊，那。这个当然转金色啊，还吉利啊！啊，我喜欢红色或黑色，我喜欢那种正常颜色。好，我就是这种保守的。哎呦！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我知道为什么它会特价，不然就买个真的鼓来打。啊，白痴哦！哦，你没有把罩子拿起来，这还是傻子。有点有了。好的。好，大概这是差不多80块。我要转那个魔外，还有魔外，我要转那个魔外的。很霸空哦！哎，这个魔爱的它是可以跟前代的魔爱，就是它已经抽到3弹了，它可以自由交换，换他们的造型，换他们的那些装饰。那如果抽到这个鬼的给我，你要红的还是蓝的？如果你抽到其中一只，我就再拼一只。不要，那我想要上帝啊！我想要上帝，我想当上帝啊！好。哎，其实鬼的好可爱哦，我要红的鬼，红的跟蓝的我觉得很可爱。200块有点贵呢。我想要这一个，我想要这个，因为他这个记者。哦，他是被采访是不是？还是他是被拍照，被摄影师拍照？应该是。哎，不是200块好不好？他才120块，你不要误会他。抱歉抱歉。因为他是台湾扭蛋啊，我记得应该是台湾扭蛋，应该是吧？是啊，对啊。台湾扭蛋，不要误会人家啦。抱歉，我们眼馋，120块而已。蓝色，我也看到了。Oh my god！ 哦，很大只哎。对。哎，我今天真的很勤劳呢。哎，它的武器好可爱。哎，它是锤子啊？不是，它是马桶刷。真的假的？对。哎，它露，有没有看到下面的毛？有啊。然后拿马桶刷。可以，侧面我看一下。哎，蓝色很可爱，你知道蓝色长得像雷姆。可以。雷姆是蓝色的啊。好可爱。因为雷姆也是鬼啊。很可爱，可以啦，我喜欢。欸、这个很可爱，可以，不用转第二个，我要一个就好了。好，因为我觉得我转不到红色的，我不敢拼。里面很多颗、哦，我不敢拼。好啦，那个 OK。好，好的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天在牛年的蛋蛋转扭蛋，今天转的很多都是很新的，没有看过的。对啊，很多都是全新上市的。我最满意这个吧。你说鼓吗？我没有啊，股是你满意，不是我。我最满意是这个，哇，这个也是新的新品上市，好多新的哦。可以。对啊，好啦，那如果大家想要转蛋的话，也可以来扭脸蛋蛋，这里不止抽盒玩给你观赏，扭蛋也很多。没错。真的，好啦，影片到这边了，记得订阅我们，按赞，拜。拜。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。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们按个赞，不要忘了还有小铃铛。拜。